各位朋友，欢迎你来到一号真相台，让我带你穿越谎言的迷雾，抵达真相的彼岸。昨天咱们说了，中国的有些媒体呢，而且是正规的官方媒体报道，说流浪美国的孙卫东博士的家乡政府为他补办证件，好多的爱国的网友不解，是吧？这孙卫东不是自称是美籍吗？他补个毛的证件啊，对吧？那家乡政府能给他补啥证件啊，是吧？我给大伙也说了，在那个年代呢，没有电子联网，所以呢他这个家乡的户籍可能是没有注销这个事儿啊。不过呢今天又有新的消息传来，这个补办证件这个事儿竟然还存在着骗局啊，是吧？我们先看看这个孙卫东，现在是已经被救助走了啊。这个当初他睡在美国寒冷的冬夜的纽约是多么凄惨。在这个地方天这么冷啊，你怎么能受得了呢？怎么能受得了呢？喂，老乡，老乡，老乡，我来了。哦，你看你。你脸怎么红的？啊。你脸怎么红的？啊。你脸怎么红的？那，我这送来牛奶和蛋糕。蛋糕。那可是当年的天之骄子啊！送你。昨天晚上在哪里睡的？昨天在地铁站。地铁站冷吗？昨天睡到早上的时候很冷啊，待不下去了就去地铁站，因为没有这个被子嘛，小被子太小了。你身体还不错嘞。身体还好，对，没有生病。那美国好心人也挺多的。就怕生病了，一直没有生病啊。我昨天把你那个视频发出去了，国内好多的网友啊都非常关心你。哦，好多的网友啊。网友都非常的关心你。哦。有的都愿意帮助你。哦。我正在下一步看看，慢慢来吧，哈。哦。一步都搞不定了。谢谢你。各位，这就是的，因为你真的没法想象。孙卫东这三年的美国的疫情他是怎么熬过来的？身体慢慢来，别急。你像这样的，我等会我给你找个被子厚一点的，就不是把你那个被子给你拿过来。厚的，也有一些极端的网友啊。今天晚上很冷，你像这个说孙卫东是个骗局啊，这就是演戏，要不然的话他怎么能活在美国的街头上呢？那不要着急，疫情怎么躲过去的？我觉得啊，那些网友把那个被子找一床给你，然后那个开拓一下这个思维，想一想啊。孙卫东那个牙，那就这样，我先走了哈。这是演戏能演出来吗？这典型的美国流浪汉的牙齿，这绝不是演戏，各位啊。你看这位好心的华人还陪着孙博士想去体会一下生活。美国复旦大学校友会，你们来的真的太及时了。今天是1月6号晚上6点，美国纽约下大雪了，这雪下得很大，刚刚还是非常大，那你看下的雪很长，厚，非常的厚。我现在带领大家看一看博士曾经睡觉的地方，我今天晚上在这里体验一下天气到底有多炎冷。睡一觉，看一下。对，现在我带大家看一下，博士在这里，也不是睡了16个严冬寒冬，好像也身体也是挺好的，没什么关系。我在这里睡上一晚上，应该没有什么问题。体验一下，看一下，这里是。小被子，还有一床厚的被子，大概拿走了。还有那59点有被子。哪里都不是天堂，贫穷才是地狱啊！体验一下，应该没有什么关系的。老乡，老乡，晚饭吃了没有啊？吃了一点，吃了，我想。我这吃了，喝了点面包，饮料，面包。哦，今天晚上就在这住。还没有想好，现在。准备在哪住？刚才碰到一个，他说考虑，要不要给我这个房子住嘛？
哪一个人啊？碰到一个在那边五十九街的，他在考虑对。这世上还是好心人多呀。六年能到现在没人考虑。嗯，记得对，我现在我现在去那边用个厕所。啊，好，等我再过来，等我再过来。啊，不要紧，不要紧，你去哈。啊，你去没关系的。等一会儿再过来。你去哈。啊，好的，嗯。好在呀，这个复旦的校友会和当地的教会，其实当地的教会呢并不是说十六年对他不管不顾，而是呢这个孙卫东呢也一直在受到当地教会的照顾啊，而且教会里边的这些这个好心的华人们呢现在呢也纷纷的对孙卫东伸出了援手。这是复旦校友会啊，这个和孙卫东最新的见面的一个情景。十六年了，这份迟来的爱，好家伙！孙卫东，问题是他也没有求助过呀，他谁都没求助过，就是自己的精神陷入了自己的那种精神的病态里面，他谁都不希望知道。有孙卫东的部分也不要发给我，好不好？你现在刚过年了，你发给我，你发给我可以，还不一定发给你，但是不发到外面，不要发到外面，可以，可以，我们尊重你们，因为好心人必定有好报啊！这些好心的华侨，现在看到他给你见面了，对，谢谢，哪里。你要视频，我们都有关注，都有关注哈。看他的讲话思路呀，什么都是。你是博士，对，你是科学家，你，耶。对，我们现在帮他重新振作起来，振作起来，对，振作起来。过去的那，我换件一双链给你。OK 啊，拿大美，蒙啊。哎，中等到其他来一点。OK， 我知道，那出去。OK。对，但是不要放在我这儿。现在实在是网上这个太多，有点简介。而且孙卫东幸亏没有走错路，那就是什么呀？那就是成了一个反贼了。如果成了一个反贼了，到现在不会有一个人拿正眼瞧他一眼，知道吧？孙卫东的善良和正义是他自己能够爬上岸的这个最大的倚仗，大家明白吗？你能想象吗？如果孙卫东是个反贼，谁会看他一眼？主流社会谁会看他一眼？那么我们说回到孙卫东，说家乡正在给他补办证件，这还是南方都市报的报道啊，是吧？说孙卫东家乡的江苏省江阴市民求助中心工作人员，以为这是代表政府的呢，结果呢，这里边还有一骗局。说我就在江阴，这个求助中心啊其实是个公司名，日常家里边修水管这个抽油烟机这一类的东西可以找他们，跟政府半毛钱的关系都没有啊，半毛钱的关系都没有，这是个伪政府机构。好家伙，这把昨天把我也给骗了啊，看见没有，这是个伪政府机构。呵呵，假的。啊，这是个私营企业，就是一个家政服务中心啊，是吧？打着这么大的名字，把大家都给骗了，是吧？是吧？是这个，这是属于恶意蹭流量了啊，是吧？你看，说是把极目新闻、南方都市报全给骗了，这属于恶意这个蹭流量。那这个关于孙卫东他补办证件的事儿到底怎么样了呢？孙卫东的证件还在吗？孙卫东的证件还在，因为他这么多年把他的证件一直都是放到了是这个教会里边。教会里边我们看看啊，这教会的大姐是怎么说的。我也是江苏人啊。他就一直住在这，一直在跟这个教会有联系，就是叫敏恩教会，帮他租房子，帮他照顾他，嗯，供他吃，照顾他。教会很好的，他跟我说是很好的，他的证件
他的东西都是放在这了。昨天拿走了。昨天拿走了。啊、昨天拿走了。因为校友会拿走的。校友会啊，校友会他是。校友陪他过来就、啊、就把证件。他的这些证件拿走了，嗯，拿走了，拿走了。这个要不是你们这个教会帮助他，那他的生活就更加困难。他就是一个问题，就是说不想去医院看病，幻知幻觉。他不爱去医院看病，如果去医院看病，会拿到政府了，会拿到房子，一切福利都会享受。怪不得的，他可能就他不愿意去，他有这个福利，他不愿意懒，他不愿意去，他懒得去拿。不是，他不爱去看病，因为到这个地方要关在里面，他说这个地方要关在里面，他在外面流浪。哦，没事，我他很听我的话的。啊，听你的话就好。哎呀，很听，我给他带到我的房间里边。啊，你给他照顾一下，他如果你给他看好了，他会帮助你很多，他会。我跟他说了，你看着啊。英语讲得非常好。啊对，高级知识分子。我是怎么认识他的？嗯，介绍路人。在今年四月份，啊，就五月份，我就跟他，我就跟喜欢刚到嘛。哎，孙博士是可以得到政府的救助，但是呢，他由于他自己的这个精神方面的原因，自闭症嘛，相当于自闭症嘛。嗯，他的证件还在，那具体是不是美国籍呢？各位，现在的问题就是说。人家家乡的政府啊，记者再去问的话，家乡的政府表态了，啊，这才是真正的政府的工作人员啊。如果是美国国籍，当地政府无法介入。但是政府表态啊，我们会帮助他的家人赴美和孙博士见面，我们可以帮他的家人办护照，然后美国去见面。但是他如果是美国籍的话，那我们给他补办个毛啊。这是当地政府的最新的正式的回应啊。关于那个蹭热度的什么市民救助中心，那原来是个乌龙啊。各位，咱们下集再聊，点个订阅。